世界流浪动物日要到了，喜欢毛小孩的你，知道它的前世今生吗？世界流浪动物日的设立目标，在官网的封面照片上完整陈述，对流浪动物要同情、关怀和取行动。而在2010年第1届荷兰国家流浪动物会议中，提出了世界流浪动物日，会选择4月4日，不仅好记，而且这天也刚好和10月4日世界动物日相隔半年。在台湾，4月4日正巧碰上儿童节，这天会有许多的认养活动，希望毛小孩们都能找到幸福的家。结合儿童节与世界流浪动物日，去年新北市动保处特别在板桥生命教育园区举办给儿童最棒的礼物系列活动，与艺术家和学童共同为园区明星狗完成意象彩绘及拼贴墙面。只要是4月到动物之家认养或参加生命教育的民众，都能获得活动赠送绘本。而动保处也邀请长期关注流浪动物议题的板桥435艺术聚落艺术家，带领学童设计拼贴墙面作品，并以园区公关犬大头为背景，将拼贴贴到墙面。世界流浪动物日网站建议，可以多多宣传4月4号世界流浪动物日的由来，举办流浪动物的送养活动，到收容所当一日志工，捐款给收容所或相关动保组织等。在第1届世界流浪动物日就吸引了英国、马其顿、斯里兰卡、罗马尼亚等15个国家参与，以德国动物医院启用的电视实境秀最受瞩目。台湾近几年也都会在这天举办流浪动物的送养活动，也会有地方首长出面呼吁守护毛小孩，或是以领养代替购买。世界动物日是每年的10月4日，是一群生态学家于1931年在意大利佛罗伦斯所倡议的，为了纪念意大利传教士圣方济各以及他所倡导的向献爱心给人类的动物们致谢的理念。而有别于流浪动物日不同的是，世界动物日有更多元的响应及活动，像是为一只养狮、赏狮风潮及猎狮人兴起，美国举办为求狮游行，像是人揭露这些被求养得失悲惨困境，还有澳洲发起的为大象与犀牛发声游行，让这些因为遭受捕杀而濒临绝种的大象与犀牛留有一丝存活的机会。不管是世界动物日或是流浪动物日，他们的宗旨都是为了保护这些面临困境的动物，所以尊重他们，善待与人类息息相关的生命，也是我们应该做的事情。听完后，有没有更想好好爱护流浪动物？如果还想知道更多有趣的历史小故事，别忘了订阅开启小铃铛，也可以到 IG 和脸书与我们互动。我们是台湾国际报，我们下支影片见。